今天和伙伴一起坐排船去赶海，看看有多少收获。这一片红树林有很多白鹤。难道我抓不到啊？下来看看沙滩的人都在挖什么？基姆螺，大白天的出来玩。哦，这里有4个。这4个辣螺够大吗？哦，这是寄居蟹，2个洞连在一起哦。踩一下看有没有跳鱼。好漂亮！出去玩了。还是我自己去，问题是没有戴手套。哇，个头不大，但是很肥。3个，咕噜咕噜碰水了，赶紧把手套戴上。这一片看见了3个。现在正是挖带子的季节，里面的贝柱又肥又大。这一堆是我的，来。哎呀，这里发现一个超大的毛蛤蜊，这么大一圈，哇，这么大一个毛蛤。走啊！哎呦，我才醒了起来。来，收获一只赤甲红，恶狠狠的样子。看到这个幼幼了。这个地比较硬，使劲力才拔出来。这毛蛤已经挂了。带子贝主要是吃中间的那颗贝柱，所以它大小没关系，只要够肥就可以了。今天挖的带子贝都是今年新长的，所以里面的肉嫩嫩滑滑的。挖了一条，这是什么？这大海什么生物都有，还要认真看啊，挖开。如果收获够多的话，我们就会拿回去晒干，用来煮粥或煲汤。这块又肥哦。这声音够解压了，带你们沉浸式拔带子。这3个毛蛤窝在这里开会啊，一起把你们带回去。太阳很快就下山了，得赶紧挖。刚刚它碰水，才把我吸引过来。人卡在这里，看见了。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，这一堆。这里2个挨在一起，这样挖带子会上瘾的。偶尔还要抬头看看涨潮了没有哦。这个受到惊吓，拼命往下钻，吸得紧紧的。这一个，这一个，看得出肥肥的。这青口，就在旁边就把你收。这一圈有几个青口，我也不嫌弃，一起收回去。这桶是哪个？
这车好漂亮！哇，这个更大，没有袋子，亲口也要捡满桶。一串的亲口。哇，这个够大了！哇，好漂亮，夕阳，潮水涨起来了。好美哟！今天的赶海到此结束了。这些人是从广西过来这边赶海的，现在又坐船回去。哎，小陈，能不能坐你顺风船？坐耐啲人得我唔使過頭都冇。海上的落日多美啊！把袋子破开，剪成圆形，只有中间的贝柱和黄色的裙带可以吃的。今天用来蒜蓉蒸，看看每个都很饱满哦。烧开油，把蒜米和辣椒炸一下，放上酱油，上锅蒸5分钟就可以吃了。开盖加上葱花就可以吃了。哇，香喷喷！我先舌剪，来，我先尝一口。哇塞！